小朋友给你个肉吃吧，是我吗？那阿姨给你东西的时候，你应该说什么？谢谢阿姨，那你还有吗？我妈妈也要吃。我的梦想就爱了他。妈妈，我吃了阿姨的一块，不买也不好意思的，还是买一个吧。这肉也太香了，看得我都流口水了。两边盖了张小桌，你不多点钱吧？我送给你吧。那肯定不行，我买就行。 啊，我有钱。行，那给我吧。好，谢谢你哈。阿姨，那你有收下了吗？没有啊。祝你早日脱单，感谢小姐姐。你别扯了，舅舅，否则我都快害怕了。你借我两张花呗。这都是我磕头赚来的，要不然那个磕俩图。 那你借我两百吧，借多少？你看着给，100、200、200、300、1万、2万，停！我不借了，别怪我没提醒你。借个千纸鹤，再系个红袖带。哎，我马上过生日了，你们谁知道我过几岁的生日呢？ 34，你说是我弄不知道吗？哎，什么35了？你这个五六斤节都死了。18，永远是18。我爸爸，我爸爸是这个妈妈的老板。这个是5块的，这个是12吧。那个是几块的？ 我在这一点慢慢来，我给你点最低价格，好不好？不值钱的，吃饭就干嘛？脑个零，好了的。你老板，你带我吃，不值的。好了的。哎呦我的妈！老板这儿接，老板这儿，你们上面来。吃好了再来。 谈谈，别看了，我们回家了。不能又吃。你想吃肉啦？不是，我想吃。那谁想吃啊？不是，我肚子想吃。哎，你看他，放开你的嘴。你。哎，拿钱，你自己掏钱。我没有钱。哎，你回来。 去帮妈妈买两个西红柿，4个鸡蛋，要是剩下钱的话，你可以买点你喜欢吃的。喝着。烂小时候。谁让你买的果茶？我是小姐姐买的。那我让你买的东西买了吗？还有没有？两个西红柿，4个鸡蛋，拿错吧。 姐姐，这个好喝的。我家的一桶水果茶很好喝。来一桶。要冰的吗？要。10块钱。好了，马上做啊。谢谢姐姐。你的果汁好了。谢谢。嗯，不一点可以口尝尝。老板，这个是什么呀？这是西梅。西梅怎么卖的呀？12一斤。这。 太贵了，给你点儿，咱也卖不着。我卖5种了，真卖不着，我这特别甜。我就走了。哎呦我的妈！我给你赔一点。好。好嘞，这个17块4了，给17吧。谢老板。舅舅，天气怎么样啊？ 我觉得挺好的呀，我们吃了饭，散了步，最后还看了电影。有戏，还去看电影了，看的什么电影？当然了，我们可是看了现在最火的那个消失的他。啊！你看什么不好？你可真行。你可真傻呀！快给大家发个信息，挽回一下吧。果然不出所料，收获一个感叹号。这是舅妈又没戏了。 今天带糖糖出来玩，看到有卖臭豆腐的，没想到糖糖对这个特别感兴趣，于是我就要更臭的吧。我觉得这个味更适合他，来吃吧。
别哭啊，快给妈妈。对面走来的是我儿子，他串门回来了。啊！快，别吃了，回家洗一洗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今天带糖糖来商场，经过一玩具店，糖糖就被门口的奥特曼给吸引了，站在那儿就不走了。当我们试图拉他走的时候，从此我们家又多了一名新成员，糖糖也成了我们家最忙的那位。对这个世界，如果你有太多的抱怨，对自己的梦想那坚定的模样，我只好爱掉的笑容，都没你的甜，八月正午的阳光都没你。亚瑟，啊，今天又尿床了，妈妈很生气。妈妈问你，以后尿尿的时候要不要说？亚瑟，还会尿沙发或床上吗？尿。回答的倒是很干脆。你问他的时候怎么说？想怎么说？让我想想。答应了没有？我答应了，就是不干。去买10块钱的鸡蛋，回来的时候小心，千万别打碎了。我要买蛋。你买了几块钱的鸡蛋？5块钱。这是你给我买的鸡蛋。那剩下的5块钱呢？要不我们今天出去吃吧。好的。那你等我，我去收拾一下。5分钟后。哎，你在干嘛？化妆。这是你爸爸的。别臭美了，出去吃饭了。你在干嘛？不是说出来吃吗？来呀。你去把澡洗了，一会儿我给你做饭吃。好的。5分钟后。啊！你在干什么？在洗澡呀。赶紧把衣服脱了，连头发一块洗了。还在画画。我去玩家了。是啊，你把厨房的澡洗了。然后我的不够再喝。别看了，咱们回家吧。我跟妈妈吧。妈妈也不行，哎，你给我回来。谁让你跑去的？哎呦，哎呦。我出去取个快递，有事找你爸。不能再去拿雪糕吃了。当我取完快递，打开手机监控，竟然看到这一幕。孩子老老实实看电视。这是要去干吗？如我所料，他还是去打开了冰箱门。于是我通过监控说了一句：听到我的声音，他立刻关上冰箱门，转身离开了。当我到家的时候。妈妈不在的时候，你有没有吃雪糕？